用手沾点酥油，涂在头上。以前牧区女孩都会用酥油当精发油，酥油有防止脱发护发作用，妈妈还说能起到去头皮屑的作用。我决定从今天开始，每次洗头发都用酥油当护发油，不然之前上学时不敢把酥油涂在头上，导致现在发量很少。我今天开始要向前辈们学习，头上多涂点夏天的酥油，这样我头发长得可能更好一些。我们戴头饰时需要编很多小辫子。用筷子把头发从布料里套出来，把布套移到最上面，再把另一边的布料也套上去。用线固定好布料，不然头饰都会往下掉的。开始往布料上戴装饰品。红珊瑚在藏文化中具有特殊的地位，被视为神圣之物，所限未婚女子头饰上先戴红珊瑚，再戴圆形铜饰，形成了独特的视觉效果。再戴个小珊瑚，虽然现在头饰上戴的装饰品都不一样，但我今天戴的是所限最原始的头饰。除了红珊瑚珠，还会使用绿松石等宝石进行点缀，宝石的加入增加了头饰的华丽感。最后再戴个红珊瑚，大概的头饰差不多就完成了。开始戴另一边的头饰，两边的头饰戴法都一样。最后戴后面部分的头饰，这布料上的装饰品妈之前就弄好了，今天只要把布料固定在头发上就行了。要把辫子都固定起来，就是要一一编起来，这编法也很重要。要把尾部的头发都卷起来，套上红色的布料，接近尾声了。用了2天的时间，终于编好了。过来，脚都不接，저렇게 쉬어놔요。他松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儿了。